西可以跟柯以诺，还有哔哩吧少年大乐队。大乐。真的很久没这样子。好的，不管怎么样，还是要请开始。A 跳一百。热炒一百。热炒一百。酸 K 酱绿一百。这是你仆人的日子，默契都已经准备恢复。哦，透过这苦难的日子，充满期望黑暗当前，而我们仍要在这狂野呼喊预备耶和华的道路，看他降临。驾着天上雨，闪耀如烈日，他同声吹响，扬起笛声。这是恩典的喜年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。这是一夕节的日子。枯干的骸骨正复活，哦，这是你仆人的日子，大卫重新建造赞美殿。哦，这是大收割的日子，看那庄稼都已发白。哦，我们是你葡萄园的工人，齐宣扬主的话语，看他降临，驾着天上雨，闪耀如烈日，炮轰声吹响，扬起笛声，这是恩典的喜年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，看他降临，驾着天上雨，闪耀如烈日。炮轰声吹响，扬起笛声，这是恩典的喜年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，看他降临，天上雨。再一次，对不起，那个太低了，那个声可以在那边节奏要一起啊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，擦擦过门。从半音到 A 调到降 B， 半音。哦，半音嘛。对不起。怎么了？进副歌拍子多。哦，进副歌拍子多。就跟可以的多一点。对。啊，不行。好的，那就从哪边呢？从副歌。你找个副歌，然后身体。看他降临，驾着天上雨，闪耀如烈日，号筒声吹响，扬起笛声，这是恩典的喜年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。看他降临，驾着天上雨，闪耀如烈日，号筒声吹响，扬起笛声，这是恩典的喜年，就是恩典从西安山。看他降临，看他降临，驾着天上雨，闪耀如烈日，号筒声吹响，扬起笛声，这是恩典的喜年，就是恩典从西安山而来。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。
升 key 的那个地方，我们接受。那边会太高吗？进了，九十二年从西安山来，再见。再走一，等下从后面一次啊。他刚才那个身体，西安山唱，身体的那边要。那另一个跟我一起发挥。那个叉，第二个叉以后拉，所以拉久一点以后再进。等一拍。今天我们先试一下，如果不行就打安全牌。练习不行的话就打安全牌。我是他最直接一直空了。然后到最后我知道要过门。没关系，我先试试看，如果真的不行的话，就反过来喽。从西安山唱，可以吗？对，好。那边空久一点。第四班有一个空位。再一次，再进那边。我们要 hold 住 sustain 那个五级的感觉，要抓得住，好，就过得去了。行的。那我们走一次那个反复尾句反复，我抓看那个要唱岔音的那个部分。试试看，没关系，不喜欢反正就唱。安全可以放高的，那就直接尾句，然后反复，就顺一点。那个我们走一次升 key 那边，好，那就从尾句 A， 然后升到 B 降那个这边尾句。对，直接从救赎恩典啊。对，救赎恩典。A 掉救赎恩典啊。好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，盼他降临，驾车天上雨，闪耀如烈日。吹响，扬起笛声，这是恩典第七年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，盼他降临，驾着天上雨，闪耀如烈日，号筒声吹响，扬起笛声，这是恩典第七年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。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，救赎恩典从西安山而来。又是挑战成功，耶！希望当天不要出包，谢谢大家。好的，继续下一首歌吗？不错，那个身体我们做不错。大家站，身体有感觉啊、喔，明白吗？有点样子。Next， 对 ，Next。这样厉害。在干旱之处，使水流成河。我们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我们。
们要歌颂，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耶和华已经为我们行了大事，他命定狂风止息，那波浪就已经。耶和华张开双手，我们就能抱住。我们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我们要歌颂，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我们要歌颂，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他必带领我们，他必带领全民欢呼向前，他将列国的名赐给我们，他必带领全民欢呼向前，他将列国的名赐给我们。再一次，他必带领全民欢呼向前，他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，他必带领全民欢呼向前。这边怎么了？怎么了？他将列国的地赐给我们，我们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我们要歌颂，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我们要欢呼，我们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我们要歌颂，要欢呼，述说他的作为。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我们依靠神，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。再大声的宣告一次，我们依靠神，就能施展大能。三四叉，对，第四拍后半拍。是不是我刚刚还是有我拖到拍，所以鼓在打的时候会突然。那个、三四叉。哦。大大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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大。向你。嘣嘣嘣嘣嘣嘣嘣。这降降咪嘛哈。对。我要一心称谢你，在主圣面前歌颂。将你的圣殿下来，为你这爱和诚实颂赞你。
要一心呈现你，在主神面前歌颂你，我要向你的圣殿下拜，为你慈爱和诚实称赞你名，我要歌颂